大家好，这一期影片我要来解说几个练拳时身体的要领。首先是我们一般练拳的时候，站姿都是所谓的平行脚一肩宽。平行脚也就是我的双脚是平行朝前，不会这样子外开哦，所以是平行朝前。一肩宽，我们站的时候都会站一肩宽这样子的一个宽度。一肩宽就是我腿下面的宽度，就是内宽度。等于是我的肩宽度，所以我们站的时候就是很轻松，这样子的平行脚一肩宽，然后双手自然下拳，然后手掌成为这种自然下拳的动作。那这个掌等于是这边是完全平的进来。好，那这个的手，这种手的姿势，在我们37式泰拳的郑曼青宗师的描述里面，这种我们叫做美人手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在练习的时候跟大家讲说，双手自然下垂，呈现美人手。美人手就是这种自然下垂，等于是你手腕这边不会这样子翘，不会这样子折到，而是平行，让它很均匀的平放。好，所以这个叫做美人手。我们打拳的时候呢，当我手放下来的时候呢，其实都是这样子的一个姿势。当我站起来的时候，其实都是一肩宽。整个太极拳练习过程当中呢，除非我特别跟你讲这个招式没有一肩宽，例如提手上式这个招式并没有一肩宽，其余我们没有提醒的话，基本上都是站一肩宽的姿势。另外还有沉肩坠肘，比较容易体会就是这个沉肩的状况。现代人大家都是看电脑、用手机，肩很可能你都是偷低，肩颈都会僵硬，所以透过沉肩坠肘的方式，你会发现你的肩可以得到舒缓。另外就是要站直，就是你的脊椎是要挺直的，然后头顶悬，也就是说你就是把身体站直，下巴稍微的往内缩。好，这个是我们太极拳，也是立身中正的要求，是让你立身中正，然后双手自然下垂，然后平行脚一肩宽。这就是整个太极拳打拳的过程当中，其实你身体的姿势应该都是要保持这种立身中正，这样的站姿其实就是太极拳站桩的站姿。那站的时候，双腿还会微微的弯曲，是双腿会有点微微的弯曲。好，双腿微曲，双肩自然下垂，手呈美人手，然后立身中正，这个就是一个太极拳要求的一个正确姿势，也是我们在打整套全部太极拳的时候应该要有的姿势。当然，我们在练习的过程当中，特别是对初学者，你很难去注意到全部身体的状况，因为光练习这个招式，可能就会让你手忙脚乱。也是，其实太极拳的站姿就应该是这样子的一个站姿。这也是未来你学更进阶的太极拳的时候呢，其实站桩就是这样的一个站姿。好，我们这集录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